日本妹肉索佢一口，4歲在東京玩像雞竇。夜晚瞓在旅館7樓，若共隨老母插入打鳩。溪水溪窿溪水噴發揚，有若有幾千都算足夠。孖打住溪錢最愛吹出國外有童年消瘦如似吹奏。10數歲又到處出走，又共隨老母歐陸旅遊。入 UK 赴法國飲酒，瑞士齊灌醉老豆在澳洲。碌夠插爆牙，偷入口錢用到心口。兼職都不需攞錢去出國外遊，童年財就如此豐厚。在初中係女欠功課，在課堂鳩噏嘥命不出錯。讀史片讀到佢出火，又霎時俾錢買半共拍拖。DSE 乜撚嘢炒咗，就副幹飛鷹錢最鳩多。不怪其細個佢摩擦樣似駱駝童年，同10條女屌歌。這段老豆老母真醜，但若然講錢有用兼有受，盡攞錢在閪窿翻鬥，鑊無窮女費女伴在佢手。他媽打 ATM 每晚撳錢夠碌飽4、7嚿。孖閪生金條，老嘴也不假外頭童年，條柒頭也不臭。這短句係過晒撚火，就係連煙軍立都不過。論老母若比較清楚，論外遊旅費軍立未算多。租車齋講幾千旅費，這短也配煙相比好細多過。屌打取出左貴價，這短號童年豪華，像別人會超過。屌點睇都清楚，貴價嘅短號童年豪